莫小姐，哎，你怎么在这儿？啊，本来我们是要去机场的，但是轩哥说他想见你一面。轩哥，那我先上车了。我想跟你聊两句啊。我马上要回国了，但心里边还有点不放心。你知道风笑雨搬到你隔壁住了吗？知道。怎么了吗？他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所以你专程跑过来就是跟我说这个？对。谢谢你的关心。至于我和他是什么关系，我自己心里很清楚。不帮他吗？我还想跟你说，我喜欢你。我最最爱的你呀，你是一颗酸甜的糖果，紧收进你烦恼的面孔，我好想看到你的笑容。许多人来了又走，我要做你最后的归客，所以请你不要再害怕。等我忙完了所有的工作了，跟着我大步我会回来看你。向前走。等我。轩哥，那我们走了。你世界上最温柔的包容，当你感觉到累，我是你最柔软的枕头。我想要他刚刚亲我了。你亲口说你也爱我，我是你在无尽的夜不灭的烛火。我最最爱的你呀，你是一颗酸甜的糖果，紧收进你烦恼的面孔，我好想看到你的笑容。许多人来了又走，我要做你最后的归客，所以请你不要再害怕，跟着我大步向前走。我最最爱的你呀，你是我最昂贵的奢求，不管地球怎么样转动，你在我眼中。哇，也太浪漫了吧！ Morphée, tu es rentré? Ah oui, tu n'as pas encore couché? Je peux te demander qu'est-ce qui a d'arriver à ces lumières? Morphée, tu ne sais pas? C'est ton copain qui les a préparés pour toi. Mon copain? Oui. C'est le jeune homme chinois, grand et beau. C'est lui qui s'est blessé pour te protéger. Il m'a dit que c'est dangereux quand il fait trop sombre le soir. Donc, il a préparé tout ça pour toi. Tamish. Qu'est-ce qu'il a dit d'autre? Il t'a laissé une lettre. Et en plus, il a payé tous les frais d'électricité. Morphée, profite bien de cette belle surprise.
我不能保证你在巴黎的每一天都是晴天，但我希望这些灯可以照亮你的每一个夜晚。原来他是喜欢我的。爱情的歌曲有许多，但这首歌只为你唱成。Falling, falling, falling for you, falling, falling, falling for you， 完美情歌，用心爱着。Falling, falling, falling for you, falling, falling, falling for you， 完美情歌，我们好想做梦。听着。想带你去宇宙，直到我们呼吸停了，心脏还跳动着。爱情的歌曲有许多，但这首歌大家好，最近一直没有上线。首先一部分原因是因为功课实在太忙了，还有另外一部分就是心情不太好。在我刚来法国的时候呢，我试着忘掉一个人，试着去放下一段感情，因为我总觉得他就是小王子，总有一天他会回到自己的星球。我不想变成可怜的小狐狸，一直默默地在原地等待。可今天发生了一些事情，我忽然发现，好像并不是那样的。他没有离开我，他反而试着去靠近我，倾听我的心声，在意我的想法。这么长时间以来，我发现并不是我自作多情，原来我喜欢的人，他也喜欢我。既然你点亮了我的夜晚，那以后就让我来守护你的梦吧。你怎么突然回来啦？你笑什么呢？脸都笑红了。呀，你还记得给我带口红呢？不是这个，我不是告诉你色号了吗？要不对的话，自己去买一个你喜欢的色号啊。不是，哎，表哥，你有没有见到莫菲姐啊？啊，表哥，你有没有见到莫？这么开心啊！帮你留了车。哦，谢谢你啊。我有一个设计上的问题想问问你。哦，可是我现在要打工，来不及了。那就一边走一边说。
其实我不是特别想听。不想听我说话，想听唐明轩说话。对啊，你喜欢他？对啊，我喜欢他。不过我说，你也太过于干涉我的生活了吧？我只是想提醒你，他并没有你想象那么简单。再见。康不是挺开心的吗？轩哥，哎，这是那个 SLC 发来的邮件，您看一眼。你要约我后天见面？真的啊？那太好了，那我现在去给您订机票啊。哎，等一下，您得把下午的时间空出来啊，跟雪玲去一趟李师傅那儿。您不去啊？我跟您说，那个什么陆军，他要无赖起来的话，估计也就您能镇得住。那这样吧，明天上午等雪玲开完会之后，咱们一起去。啊，行。早点回去休息啊。不是，还有一堆文档没处理呢。早下班不喜欢？喜欢喜欢。那您早点休息啊，我先走了。好嘞，拜拜拜拜拜拜。是太阳指引的方向，你在的地方会瞬间变晴朗。是那天你留下的花，它微笑模样像天空晚霞。发这条语音呢，是录给那个睡不着觉的人，想跟你说说今天我打工遇到的事情。今天打工的时候呢，我碰到一对老夫妻，他们差不多70、80岁，然后坐在那里呢，特别的恩爱。看着他们，我就在想，我70、80岁的时候会在哪里，会和谁在一起？你有没有想过，就是我们呀？你微笑的模样，烙印在我心上。许的愿望要。喂，你好，我是夏雪玲。打扰了。不会，您找我什么事儿？在那边学习还顺利吧？挺顺利的，谢谢夏总监关心。明轩这次去法国，他有找过你吧？您想说什么呀？既然你是个聪明人，那我就有话直说了。莫非，我知道你对明轩一直有一些想法，但是我要告诉你，请你把你的那些想法用到别的男人身上去。您说这些是想表达什么呢？莫非，我在米兰布雷拉美术学院学了4年的油画，为了可以帮到明轩，我放弃了做画家的梦想，改去学了服装设计和商业管理。在明远的这些年里，我跟明轩的关系，大家都是有目共睹。你不要认为你的出现可以破坏这种关系。
因为明轩付出过什么、做过什么都跟我没关系，所以你也不用告诉我。还有，我想说的是，明轩他是一个成年人，他做什么样的选择，我们两个都没有办法左右。看来我真的是小看你了，没想到你心机这么重。说到心机，我可比不上您。宴会结束那天，您故意绕路把我带去唐家，不就是想告诉我知难而退，让我自己主动退出吗？夏总监，我说您不累吗？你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你以为你们只有爱情就够了吗？难道你真的认为你跟明轩可以在一起吗？不然呢？像您一样吗？您应该也知道，强扭的瓜不甜吧？莫非我想要问问你，除了爱情，你可以帮到明轩什么呀？你可以帮到明轩的事业吗？你不可以，只有我可以。不要因为你一时的犯蠢，毁了明轩，毁了明远。夏总监，你把我想得太厉害了。我只是一个小小的留学生，没有办法毁掉明远，也没有办法毁掉明轩。好，如果你真的可以做到安分守己，那我倒是要谢谢你。如果我是你的话，我根本不会打这个电话，因为足够有自信的人，根本不需要虚张声势。什么人啊！这个点儿了，肯定睡了吧？嘟。你怎么来了？怎么了？心情不好呀？没有啊，就是大晚上的，你跑来干嘛？我来吃饭呀，这不是餐厅吗？啊，那菜单给你，想吃什么随便点，但是快点，我们要打烊了。你这是怎么了？跟我生气呢？不会连朋友都做不了了吧？你要真这么觉得，那我现在就走。没有啊，我只是有点累而已。没跟我生气就行。那你是怎么了？整个人都蔫蔫的，跟打了霜的茄子似的。想要吃什么？告诉我啊。你要是选了我多好呀！我现在就带你满巴黎飞了。你怎么还在啊？我也要回家，一起走吧。走吧。所以你是真的不打算告诉我发生什么事儿了？不会吵架了吧？发现他真面目了。你上次跟我说，他不简单是？他这个人吧，客观的来讲，吃苦耐劳，抗压能力强。
事业还算成功，算得上年轻有为。哎，没想到你会这样评价他，我还以为……你以为我会在他背后说他坏话是吗？你未免把我看得也太小人了吧？不，我是小人，你是君子。不过莫非话说回来啊，你如果真的喜欢他的话，你一定要有一个强大的抗压能力。我上次呢说的不简单，其实也不是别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要忘了他身边还有一个夏雪玲呢。莫非话说回来啊，你如果真的喜欢他的话，你一定要有一个强大的抗压能力。我上次呢说的不简单，其实也不是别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要忘了他身边还有一个夏雪玲呢。他双方父母早就认定了他们俩是一对儿了。其实，夏雪玲今天给我打电话了。啊？你打电话干什么？警告你，示威都有吧？唐明轩知道吗？他工作那么忙，我不想告诉他。你还挺体贴他的。其实唐明轩处理感情问题呢，情商、智商都非常的堪忧的。不过对于婚姻来说的话，必须要和明远捆绑在一起。他只有和夏雪玲在一起，结合在一起了，那就是强强联手。他如果选择你的话，就意味着他要和身边的人所有人作对。所以你觉得他做得到吗？唐明轩身上背负着整个明远集团的感情，在他身上只是微乎其微的一小部分。所以你真的确定准备好了跟他在一起吗？时间不早了，快走吧。把这个场地合同给吴总。OK。雪玲，进来。夏总监。你要修改的设计图10款新装我都已经修改完了。我是按照李师傅那边剩余完好的绣片，再加上这几天赶工可以补上的绣片，对着原稿进行修改的。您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问题？真厉害啊！那要是没什么问题，我就把这个图发到工厂去了。好，雪玲，我们再好好聊聊。对不起，我没时间。下班呢？下班约了人了。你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你以为你们只有爱情就够了吗？难道你真的认为你跟明轩可以在一起吗？他双方父母早就认定了他们俩是一对儿了。莫非，你知道这地儿怎么去吗？哪儿？哎，电话。挂了。打回去啊，万一找你有急事儿呢？肯定不是什么急事儿，要是急事儿就不会挂了。如果有事儿的话，他会再打过来的。你是觉得没有急事儿呢，还是害怕呢？害怕什么？怕他不来哦。你等他3天了，万一唐明轩不来，是不是很失望啊？我才不会。喂。喂，唐总，哎，你稍等一下啊。喂。莫非。哎。对不起。
啊，我还没休息呢。那你现在在干嘛呀？我能干嘛？我就在做衣服呀。倒是你这1、2天都没有联系，你在干嘛？我这2天在公司很忙啊。你知道不是原本答应你要去法国看你吗？但后来合作公司他们毁约了，所以我暂时还去不了。哦，不开心了？没事，那你是不是还在工作啊？那快去忙吧，我也要去做衣服啦。拜拜。哎，等一下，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儿想告诉你。什么事情啊？我很想你。我也想你。晚安了。晚安。哎，又怎么了？睡前是不是应该有个什么表示啊？啊？亲我一下。晚安了。晚安。喂。哎，是我啊。你今天什么安排？打工、上课。然后呢？吃饭。哎呀，我说你说的都是废话，我现在还要忙呢，不跟你说了，拜拜啊。喂。哎，你怎么挂了？我说你就是啊，身在福中不知福，真的不考虑一下对面那个吗？我们2个呀，只能是普通朋友。老天呀，也赐我一个这么又体贴又帅的普通朋友吧。开门。你去。肯定是找你的，你的那位普通朋友。哎呀，我说你也太狠心了吧，人对你那么好。莫非，怎么把我电话给挂了？不是跟你说了我在忙吗？连接处的中式盘和撞色拼接很有个性，腰部的褶皱很好的起到了上下连接的作用，缓解了上衣西式剪裁的硬线条，也让腰部的曲线更加柔美。面料完美顺直柔美到底边，底边线条流畅。内外车线精细一致，针脚细密，这样的腰线很能凸显身材。我还以为找不出问题了，腰部这里需要加一层内衬，这样吸汗性更强，衣服和身体接触时就会倍加舒适。记住了，无论什么样的衣服，舒适度一定要排在第一位。他要再这么说下去，我就要抛弃我们家程阳了。腰线如果能提高2公分的话，会更加显气质。这样的话，这件衣服就更完美了。放心吧，这个作品在安泽丽那儿一定能拿到高分。可是，腰线如果提高2公分的话，会不会显土啊？土？哪里土？那先不说土不土的问题，是说如果提高2公分的话，这就不是我想要的风格。我想做衣服做出属于自己的风格，而不是那种的统一标准。你是不信任我的专业？
没有，前面你给我提的那些要求缺点我都认同，只是这一点我想要坚持一下。好，很好。谢谢。莫非，你还欠我一顿饭吧？改天请你啊。改哪天啊？改天大家都有空的时间。然后还有，谢谢你给我提的这个，我现在就把它改一下。一忙起来眼里边就没人，欣赏你，走了。拜拜，谢谢。这就走了？拜拜。您太狠心了吧，多多。Prends-moi mon collier! Tu ne peux pas entrer! C'est... Lâche-moi! Vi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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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ite! C'est légal! 莫非，发生什么事儿了？就是他们说我是小偷。Arrête! Le collier n'est pas là. Arrêtez! Salut Yang. Ça fait longtemps. Ça va bien? Ces deux filles sont mes amies. Elle n'a pas volé ton collier. Pourquoi tu es si sûr? Je ne t'ai jamais menti. Tu sais bien. Laisse-les tranquilles, s'il te plaît. Ok. Mais juste pour ce soir. Cheng Yang， 你们俩干嘛呢？ Ta copine est bruyante et moche. Salut. 莫非，刚才那女的跟程阳说什么了？翻译。陈阳就说项链不是我偷的，他们误会我了。不是这句，他说我什么了 ？Kopina 那句。多多，你说话呀！他说你又丑又吵。多多贝蒂，他胡说八道，他说话不过脑子。贝蒂，叫的挺亲热呀，认识多久了？你不要碰我！你刚跟他亲完。多多，你听我解释。事情是这样的，我来法国的第一年住在贝蒂他们家，我们才认识的。你不是跟我说只是交换住宿吗？是交换住宿啊，他们家是做五金的，我闲了就帮他们家送货，后来太累了，我就不住在那儿了。你到现在还振振有词，送货呀？我看他对你可没那么简单。多多，你想一想，我要是想怎么样，我为什么要让你到法国来？那女的都当我的面亲你了，你还要说谎？你刚才看见的情况太突然了，他就是挑拨离间呢。那你们都亲上了，你跟我走。多多，你听我说，我不走，你知道我有多爱你。我说你们两个都冷静一点。你帮我照顾好他，有时间的话帮我劝劝他。该做的我都会做，你也回去冷静一下，让多多冷静一点。那我先走。多
多多，我说也挺烫的，你慢点喝啊。我还想喝一杯。不是多多，你这热巧克力也挺发胖的，你。我怕什么呀？反正我都失恋了。我跟你说，从今天开始，我要使劲的喝，使劲的吃。我不要为了成长减肥了。好了，那你现在喝完有没有开心一点？嗯，我特别开心啊！我从来没有这么开心过了。少喝点，这个真的非常发胖。都怎么朝着我笑啊？嗯，一个女的，对我笑。我进来了。这是梦境，我之前听你说过，我同学。哦。哎，介绍一下，这是多多，是梦境。多多，你好。我听莫非提过你。莫非，这次参观很重要的，我们赶紧过去吧，不然要迟到了。要不你先去，我再陪多多一会儿。啊，没事儿。你先去忙正事儿吧，你不用陪我。那怎么行？你一个人现在这个样子，我不放心你啊。你看我好不容易失恋了，你得给我机会艳遇吧。万一这儿一会儿来个帅哥什么的，你再多碍我事儿。快去。那我走了啊。有事记得发微信啊。好漂亮。莫非，不是说没兴趣不来吧？想我了？我说你也想太多了吧？我们这是学校组织参观。你是不是来过学校找莫非啊？我好像看见过你。对，我是凯曼集团的设计总监方小鱼。你好，我是梦境。我跟你们介绍介绍吧。没关系，我们自己看就好了。哎，我听说你们是要评学分，我如果介绍的话，肯定事半功倍，对不对？莫非，反正我们也不认识过，就让方总监带我们看看吧。你们看啊，这就是法国凯曼总部，19世纪的建筑，大概是1946年左右，凯曼正式入驻到这栋大楼的。1946年。1945年的时候，德国投降，巴黎就进入了正式的复苏时期。那个时候也是凯曼茁壮成长的时候。莫非，我去接个电话啊。哎，你看那边的建筑啊，这19世纪的建筑就是很不一样，是不是？很有艺术感。莫非，我房子出了点事儿，我得回去处理，要不要帮忙？没事儿，你先看着吧，我要是结束早，我回来找你。到时候你去我办公室找莫非就行了。哦，好啊。那我先回去了，拜拜。有事电话联系啊。啊，我继续给你介绍。我说你干嘛替我做决定啊？你不能在这儿干等着吧？多冷啊！肯定得在我办公室等。我继续给你介绍吧。其实呢，这个建筑特别的神秘。早晨透过阳光的时候，它特别像一个法国的贵妇，高贵、浪漫；到了中午，特别像一个彬彬有礼的英国绅士，浑身透着那种贵族气息，让人不可靠近。到了晚上就够有意思了，华丽的灯光照耀下，特别像耀眼的好莱坞明星，神秘、魅惑。我说你用词还真是准确。跟你说啊，一个成熟的设计师必须用各种的方法去描述你的作品。你试想一下，午夜的凯曼没有了喧闹的人群，没有了华丽的灯光，像不像在等待一个期待已久的恋情？彷徨、孤独，就像我，像不像？啊，我说外面好冷，我们要不要进去啊？而你最拿手的就是破坏气氛，走吧，进去吧。
会儿我先带你参观参观，参观完了我带你见我的法国老板安总。刚才我们那一层都是设计师，这一层主要是以办公为主，还有会议室在那边。Hello。老板大概就在前面的办公室。Hey. Bob. Nice to meet you. Long time no see. Yeah. Hello. 这里的女孩子来自世界各地，她们的共同点就是强势而不让人生厌。她们最大的特点就是充满着激情。走吧。OK， 拜拜。嘿，笑，你能来，我真的很高兴。不好意思，我没来迎接你，不好意思，真的。没关系。您会说中文啊？对，他有一个上海老婆。阿拉上海人。你好，我是莫非。对了，你让我来有什么事儿吗？啊，你先别着急，你还没向我介绍这个美女，她是你女朋友？哦，不，我们是邻居。对，他是我邻居莫非，这是 Answer， 我的法国老板。这位是莫非，他刚刚进 ECSCP， 现在是安德烈的学生。能做安德烈的学生真的不简单了。啊，您过奖了。但是，这身衣服真的很好看，是出自哪里？这件是我自己做的。这个服装设计的很好，我很喜欢。你看，我们是好朋友。如果你有任何需要，来找我 ，OK？ 谢谢您。准备好了吗？一个好消息，你我的朋友，你将成为首席设计师。Really? Yes， 你一定要参加下一季的开门高定发布会 ，OK？ OK，No problem。好好把握机会。OK， 我们都看好你。我的办公室，参观一下。这里就是我登顶的地方。我可以看一下吗？可以。看得出来，安瑟很喜欢你。相信我，他可是出了名的眼光犀利、刁钻难搞的人。你看他看见你这件衣服的表情，你就知道他有多喜欢你了。怎么样？有没有兴趣来我们凯曼一起共事？我跟你说过的，我现在不想想那么多，而且学校的功课已经把我压得喘不过气来了。不会是因为唐明轩吧？如果是因为他，我可会瞧不起你的。我刚刚已经说过了，跟他没有关系。那你就留下来啊。确实，像凯曼这样的公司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机会。可是你也知道，我还有2年才毕业，我不想这么早做选择。我相信以后也会有适合我的。莫非，我觉得你现在的问题就是想太多了。我觉得如果有机会，就一定要抓住。机会是可遇不可求的。如果你错过了，以你的创作力和你的洞察力，就没有发挥的空间了。可是我觉得机会是要靠自己创造出来的。哦，梦宁找我，那我先走了。莫非。Je vous souhaite un bon séjour. Merci. 哎，轩哥，来了。我刚才一下飞机就去了趟 SLC， 我去打探了一下他助理的口风，我觉得他还是不想见咱们。你说咱们这次来是不是有点草率啊？我倒是觉得不是咱们的问题，肯定是凯曼那边他们做了手脚。那咱们应该怎么办？像 SLC 这种顶级的面料厂商，他们的首要选择未必是竞价。先我见了他们，我有办法说服他们。行了，咱回去休息。行，轩哥，你也早点休息。
你怎么在这儿？明知故问。几点了？吃饭去。吃饭我不去了，我今天作业很多。有我这个免费辅导帮你做功课，事半功倍。什么好事这么开心？啊，我还有事，我先走了，拜拜。哎，你就什么好事儿？我说你不是过2天才来吗？怎么今天就来了？我过来办的事儿提前了，最主要的就是，这不是想早点过来看看你。那我们现在去哪儿？你想去哪儿？你想带我去哪儿？塞纳马伊城河你有去过吗？还没去过。我订了一艘船，晚上咱们2个去那儿吃饭好吗？晚上去那儿吃饭？不想啊。没有，只是我想和你去另外一个地方。听你的。你不想跟我去船上吃饭，就是为了来这里？来这里呢，其实是有原因的。我们老师给我布置了作业，让我来这里呢欣赏美景。请问老师给你布置的作业？谁啊？安德烈。你怎么知道？你们学校恐怕只有安德烈能给你们出这么有深意的选题吧？哎，你知道这是什么用意吗？刚开始出题的时候我完全不理解的。巴黎的整个的城区最初就是从这个地方携带的。你知道第一批来巴黎定居的人啊，他们是在那个时候才搬了进来，大概是在公元前3世纪。但是到了中世纪之后呢，巴黎的发展是由整个的塞纳河向两岸去发展。但是不管怎么样的发展，这里永远是巴黎皇权和教会权力的中心位置。所以说，来到了巴黎啊，只有来到这里，才能够感受到巴黎的精神所在。你说你们的老师是不是用心良苦啊？听你说完，哦，你看天上的红色。夕阳吗？对啊，你知道在中国古代呀，都管红色呢叫赤色，就是夕阳的颜色。所以说这次你的设计想用什么颜色？中国风当然要用最能代表中国的颜色。我觉得最能代表中国的颜色就是赤色和朱色，它不像西方的3原色那样的朱色和赤色就像是故宫的红墙，加一点土黄色，颜色很温暖、浓郁、醇厚。我觉得这是最能代表中国的颜色，就像我们中国人一样，很有包容性，很温暖。那你的作业做完了吗？在选色上面，我还是会有一点点的问题，拿不准。你有发现你自己最重要的问题在哪吗？在哪？你很了解所有的传统颜色了，但是你却做不出中国风的衣服，为什么？因为在你整个的设计里面，你有太多的限制。所谓的中国风设计，它不在于形，在于精神。所有的传统元素，所有的传统设计，它只是一个载体，你不需要那么去强求它。可是如果没有元素和那些记忆的话，怎么表现中国风啊？
你过来看一下。这是什么呀？这是什么呀？看到这个你会想起什么呀？想起夕阳无限好，只是近黄昏。这就对了。中国，它早就流淌到你的血液里面，刻在你的灵魂之中，所以你不需要去强调它。你现在唯一需要做的就是打破你身上的所有的条条框框。落日融金，暮云何必？人在何方？哎，你看这个像不像是渐变色的宫廷套装连衣裙啊？看来你已经懂了，可以了。谢谢唐总哦。巴黎这会儿的天还挺冷啊。对呀，今天感觉自己穿太少了。哇，先报警。Ah mec, ils sont là, ils sont là. 快走！又来头了。快！你不要过来，我过去帮他。你的作业我已经帮你交上去了。安泽烈说，等你回到学校之后，他再跟你私下讨论。谢谢你啊，要不是你的话，我作业肯定都完不成。你还跟我客气啊，大家都是同学嘛。等我一下。哦。哎，醒啊！怎么样？大难不死，必有后福。痛不痛？没有手吧？唐明轩，我不想看见你。可是你是不是觉得你受伤了就可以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我只想跟莫非说话。拜托。我就在门口等你啊。我帮你。讨厌的人总算走了。对不起啊，害你住进医院。不过谢谢你救了我们两个。
大叔，我救的可不是你们两个，我救的就是你自己。我看你伤的还挺严重的，脸这边也受伤了。完了，毁容了。不至于毁容，医生说了只是皮外伤而已，只不过右手伤的比较严重，你一定要自己小心啊。小伤，你的脸没事吧？女孩子的脸颊可不能留下伤疤呀。这只是小伤，没关系的。真的是，你要是毁容了，就只能靠菜花吃饭了。我说你现在还有心情开玩笑啊？警察抓到人了吗？怎么说的？没有，等他们到现场的时候，人都已经没有了，他们也没有办法去贝迪家抓人啊。必须要尽快解决这个问题。是啊，明轩也是这样说的。你能不能别在我面前提他的名字呀？好，病人你最大。你昨天吓坏了吧？还好我昨天和明轩在。哎呦，我都说了，你能不能不要再提他的名字啊？好，对不起，真对不起。小姐，我需要的是你的道歉吗？那是什么呀？我需要的是你的移情别恋呀。好，看来你也没什么事儿了，那我就先走了。对了，把你钥匙给我，我回去帮你收拾一下东西。你看看抽屉里面有没有钥匙？哦，我家门口那个地毯下面有钥匙。好吧，那我先走了，拜拜。收拾完东西赶紧来找我啊！哎，我说昨天的事情多亏了方小雨，你要不要考虑一下2个人握手言和？你为什么那么关心我们俩之间的事情？是不是他有跟你说过什么？他没说什么，只是你们每次见面都不开心，我不希望你更不开心。唉，我跟他的事情一时半会儿跟你说不清楚，咱们就先不聊了，好吧？你也没吃饭呢，我去买饭，你上楼等我。唉，逃避永远解决不了问题。脸怎么了？哦，没什么，来找多多啊。他不给我开门呢，你帮帮我呗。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那你进去吧，我去给方小雨收拾一点东西。师哥怎么了？你问多多吧。我们来了。你怎么来了？探病了。探病。空着手来。是啊。脸皮真够厚的，不请自来。我没有请你，出去吧。我给你准备了一些换洗的衣服。你帮我拿的东西我还会用吗？你不要得寸进尺啊！我说你们2个不要吵了，这里是医院，衣服是我收拾的，都是我收拾的。莫非，你昨天晚上陪我整个晚上，累坏了吧？小脸蛋都黄了，是不是为了陪我还没吃饭呢？我说你救了我们2个，我们2个照顾你也是应该的。而且昨天晚上又不只有我一个人，明轩他也在。所以说，为了感谢你啊，特地给你请了个护工，保证可以让你在出院之前
把你养得白白胖胖的。我用得着你给我请护工啊？我自己不会请。现在不是生病了吗？你方便吗？还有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感谢你。你把莫非照顾得很好。不劳您费心，照顾莫非也是我的事儿。您还有公务在身吧？赶紧走，不耽误您正事。不用，不着急。我想多陪陪你。莫非，我想喝果汁。哦，那我去买给你啊。我们打开天窗说亮话吧。别以为你追到了莫非，就算大功告成了。接下来，我还会继续追他。首先，我要让你知道，我对莫非的感情是很认真的。还有，我觉得你现在还没有长大，你这么做很幼稚。我幼不幼稚跟你没有关系。你对他很认真啊，那你能给他什么？以前的方倩，现在的莫非，你能给他们什么？啊？最适合你的人，只有夏雪良。怎么了？怕了？看来你们俩的感情也没有你说的那么牢固嘛。我的感情就不劳烦你操心了，好吗？汤明轩，你了解莫非吗？我懂他，我能在他开心的时候陪他大笑，我能在他难过的时候给他一个肩膀，我能在他危险的时候挺身而出。那你呢？一通岳阳电话，还是在视频里边给他安慰？你为什么对我的感情生活就那么关心呢？我关心的是我妹妹，不懂吗？我从小到大都把方倩当成我的妹妹，我们俩是一起长大的。我不能接受把感情转化为公司之间还有家族之间的利益关系。哦，你就是这样骗我妹妹的？你看，咱们两个能说得通吗？说不通。我今天就是告诉你，我还会继续追莫非。你现在所做的这一切，不就是为了想要报复我吗？不，我想让你输。你报复我没有问题，但是我告诉你，如果在这一切里边的切入点是莫非的话，你要让他受到一点伤害，我不会让你舒服的。你放心吧，我会让他很幸福的。果汁。吸管。那我再去拿一趟。回来。他生病了，自己需要锻炼一下。走吧，让他好好休息。不是他现在一个人，我们这等一下护工马上到了，你这样是打扰人家的工作。走。唐明轩，你是强盗吗？拉着就走。你不觉得刚刚突然把我拉走，挺不好的吗？不刚给你拉走有什么不适合的吗？咱不是给他找到护工了吗？护工照顾起来肯定比咱们两个更专业啊。是这样没错，可毕竟他救了我们呀。就算我们不是朋友、陌生人，我们是不是也应该照顾人家呢？我觉得你说的非常好，但是对于朋友的照顾是要有分寸感的。你不觉得他刚才说的一些什么莫名其妙的话呀？你不觉得很过分吗？那我有做的很过分吗？
我没有怪你，我只是觉得他有问题。你是不是应该站在我的角度上为我着想一下？我不经常在法国，如果他经常在你身边，提出这样一些无理的要求，你有考虑过我心里好受吗？可两个人在一起，信任最重要了。如果你连这点信任都没有，我没有不信任你，我现在跟你说清楚，是他的问题，不是你的问题。可他的问题我也没有办法控制啊。我已经每次都尽量拒绝他了，你要让我怎么做？他为了救我们，莫非你是想因为他过来跟我吵架吗？我没有跟你吵架。那你想要干什么？回去照顾他？是不是我把你带回来，你不开心了，生我的气了，就是因为这个吗？我没有。我现在很不懂，真的，莫非？我现在觉得你就是在不信任我。那如果这样的话，那夏雪玲在你身边工作，我也不开心。可是我有说过吗？因为我信任你，我从来没有说过。你为什么不能信任我呢？我跟雪玲是同事，你把她扯出来干嘛呀？那我跟方小鱼也只是朋友。你干嘛呀？你吓我一跳。对不起啊。不是你干嘛呢？程阳这个大猪蹄子。你看，哎呀，我说你都喝多了，你喝点。我喝，你别喝了。我要消灭全世界所有的大猪蹄子。哦，消灭，你吃点就行了，别喝了啊。我跟你说，为什么男人都这样呀？吃着碗里的，想着锅里的，当着你面呢，每天跟你山盟海誓，背着你马上有跟别的女人卿卿我我，太不是东西了。男人他根本就不考虑女生在想什么。刚唐明轩因为我照顾方小鱼，跟我大吵了一架。什么？人家方小鱼好心的救了他，他还因为你去照顾他生气，简直就是莫名其妙。你说，他和方小鱼之间到底有什么误会呀？你说会不会，唐明轩以前抢过他女朋友啊？这有可能吗？那你说他们到底是怎么了嘛？怎么了？啊，我也不知道，你别问我，好烦啊。No, merci.